川式香辣老干妈曲奇，哎，大家有没有试过？今天呢，我就来教大家做一做，味道到底怎么样呢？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在做之前呢，我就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不一样的材料。第一种呢，就是香辣花生，然后大家也可以去买那种酒鬼花生。第二种呢，就是我们中国的老干妈，然后这个是非常的香。好，如果没有老干妈的朋友们，可以直接用家里面的那种辣椒油。好，第三种是辣椒面，这种辣椒面呢，就是可以根据大家，就是如果喜欢吃辣的，可以稍微用辣一点；如果不喜欢吃辣的话，就用普通的不辣的那种辣椒面就可以了。这个呢，就是花椒油，给饼干可以添加一些麻麻的那种感觉。首先呢，我就将花生倒进去，然后把它敲碎。好，大家也可以用料理机，如果量大的话。花生呢敲成这样的颗粒大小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就放一旁备用。冬天呢，我比较喜欢用发酵箱去软化黄油，好，这样会节省时间一些。好，它的一个状态呢，就用刮刀，好，轻轻一拨，好，就是一个洞洞，一个坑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就放进我们的打蛋盆里面。好，用打蛋器先将它搅顺滑。像这样一个状态比较顺滑，不需要打发。好，接着就将糖粉过塞进去。好，将它们搅拌均匀。搅拌顺滑后就可以了啊。然后加入老干妈，然后花椒油、盐。如果大家就是没有办法去撑出一克的话，就是有那么一两撮，然后手一两撮就可以了，把它们混合均匀，搅打着这个颜色呢就可以了。然后它有一点一点像我们重庆的火锅底料，然后想一想啊，流口水。然后将辣椒粉好倒进去，搅拌均匀。现在呢就塞入低筋面粉。锅塞好后呢，我们就用刮刀将它们混合均匀。可以用按压，也可以用这样切拌的手法。拌到看不见面粉为止，我们就将提前准备好的这个花生啊倒进去，然后戴上手套，好将它们混合，好揉成团。揉成团后呢，就可以放在油纸上或者是硅胶垫上，好将它们搓成长条。好，大家搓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里面不要有空洞，有空洞的话就很有可能就是你一会儿切出来它中间是有洞的。边这样慢慢搓，然后两头要注意将它们弄齐。然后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啊，就是将这个油纸叠过来，然后紧贴到我们的这个面团上面。好，它可能上面就是没有办法去贴合这个油纸，就证明它就不是很圆。好，两边的大小就有点不一，然后我们就将这个下面然后慢慢的就是滚，然后给它一点力，然后让它这样慢慢慢慢的滚过去。好像这样多重复啊，就这样做几次，然后它就会比较圆，好，而且很贴合我们的这个油纸，那证明呢你的这个面团呢就裹得非常的圆了。然后就可以把它松下来，然后撒上这样的就是辣椒粉，我建议大家表面撒的那个辣椒粉不要太辣了。好，现在可以边撒边稍微滚一下，就不要用太大的力，主要就是为了让它粘在这个上面。这个看着好像那个裹了辣椒的烤肠，现在裹好了呢，我们就再做两次这样的一个翻转。好，然后再慢慢慢慢的这样做两次就差不多了，因为鲜的时候大家已经裹得非常的圆了。弄好后呢，我们就像这样用油纸将它这样裹起来。好，然后我们呢，我就放进冰箱冷冻，为的是我们一会儿好切。面团冻硬以后呢，我们就将它取出来，然后来预热烤箱。
我们的烤箱预热呢用风炉模式，是150度，如果没有风炉模式的朋友们可以用上下火165度。好，将它预热。我们可以选用这样的粗齿刀去切，如果用那种直刀的话就很容易切碎，然后将两边多余的去掉，接着我们切成5毫米的一个距离。全部都切好了，是不是感觉那个一个一个的小肠子然后切好了，都是不是大家很期待它的口感，一会儿先给大家尝一尝啊。我们现在放进烤箱里面，放进去时间呢我就设置20到25分钟啊，这个根据它的一个就是硬软和上色的一个情况。现在呢饼干就烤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表面有一点点的上色，好就可以了。饼干烤好呢它是酥酥的，来给看一下，好，里面有很多花生，然后还有老干妈里面的那个叫什么豆豉一样的东西，然后就吃起来应该是非常好吃的，给大家尝试一下。从里到外一股那个酒鬼花生的味道，但是就是没有什么怪味，还挺好吃的。川式的老干妈曲奇饼干，我发现还挺好吃的，大家可以来试一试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请在我的评论区里留言哟。